变过来的。对对对对对，那我们四面都来，嗯，好不好？先来，我先吗？四面，好吧，先从背面开始。哦，要从背面来。好歹耶，好歹耶，好歹耶，等一下还没开始，还没开始，我等音乐。你那个是庙会的吧？你偷练的时候低调一点，不要太高调。好，美丽的音乐 ，sexy， 回头换正面的。你这样算漂亮吗？我手这样抚摸的感觉，看一下学姐做，学姐谁要先？鬼鬼来，鬼鬼先来哦，鬼鬼鬼鬼啊！你要叫他抚摸头发，你这疯的要对疯的。风对风，预备，鬼鬼自己来 ，Action！ 傻子吗？头发转过来，傻子吗？谁会？小杰，小杰来，漂亮，牙套拆了，漂亮，漂亮，预备 ，Go！ 哇！哪学的呀？这四个月学的什么东西？来，妹妹。我希望我可以跳脱。瘦哎，哇 ！A 的。瘦。好了，帮我 Q 一下啦。预备 ，Action！ 哇！哇塞！哇，好正哦！哇！我想要一成功，我后有成功吗？有有有有有。又有什么意思？哇！你瞬间把我们带到另外一个世界。他的 tempo 整个是抓得很慢，有没有？哇！经验，老道 ，Apple。利用长发哦，瀑布妹妹。什么瀑布妹妹？预备 ，Action！ 哇！男的嘛，男的嘛，中性啊，中性嘛，中性。好，预备。帅的，帅的。预备。已经拿过眼睛。预备。帅，帅。姐姐现在想什么？不是啊，我要等你。自己转过去。那边有对看到有没有？好，预备 ，Action！ 哇，帅！最后，你看那学姐没有？你最后压，你认真一下，你认真，你很漂亮的。知道，不好意思，不要搞笑，你可以，你不要手，你就头就好。对，然后不要出声音的，好，不要出声音哦。Action！ 可以。有没有？有没有啊？没有喂。妖怪啊，凭你这等尊容，怎么可能会有回眸一笑呢？不要吓到别人就很好，你应该去回眸一下吧。另外一边有，有啦有啦，老大老大有了，等好久。那个性感妩媚的，我要有自己风格，我漂亮拼不过你们，帅的帅的帅的帅帅，我也拼不过棒棒糖啊，我要有自己风格。哎，他知道嘞，他知道，一看就知道是我的，好不好？哪一集？哪一集哦？你这要是哪一招啊，很难懂啊，但是这应该不是只有你才会有的风格。哎，我想去龙华堂应该找得到很多的。来，冰冰问问题。我想要请问，就是鬼鬼老师和小杰老师，就是你们就是现在变得超瘦的，可以传授？你问错了吧？对啊，妹妹，对啊，你刚说你刚说鬼鬼跟小杰，你想要特殊？他故意的，特别点出一些问题点。刚刚鬼鬼说他像香肠，故意不是啦，这里你讲错人了啦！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就是哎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看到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看看我的嘴还是长嘴，越想越想越糟。妹妹跟小杰，你们现在变得超瘦了，然后腿也超细的，可不可以问你们就是怎么减下来的？教我们这些壮硕的妹妹们吧。瘦，我自己的话是因为前一阵子几乎都是练舞嘛，然后跟他们见面，然后我大概都是每天睡到醒，然后就直接去练舞，然后回到家，因为那个运动完吃东西其实最容易胖，对，吸收，对，然后在途中有时候可能经纪人会买一些小食物，然后就先吃，经纪人应该会先吃吧。一些东西给我们吃，所以其实还好。那我就靠那段时间，几乎每天都是这样，然后练舞啊，少吃。一忙下来就会忘记吃东西。一忙下来比较容易就比较累，然后大家就说：“哎，来吃东西。”然后就觉得哦，自己好累哦，就是不是应该吃点东西？然后就会忘记。但现在就时时刻刻提醒一下自己，就是
还是克制一下，克制。可是现在，比如说以前你都会看，好像人家在旁边吃东西，你没吃要忍啊，会生气。现在会吗？现在还好了，而且不会生气，他主动说哦，没有，不想吃。对，问他要不要吃，他说。对，还是现在玩更终极的，他铺好卤味，来，哎，好困哦，把这睡一下好了。直接弄翻了，宁愿自己不吃也不要给大家吃的啊，好累。不会啦，起来又说怎么有东西在地上啊？装傻。但其实像他们很好，有时候看到我这样，反而会就是问说，哎，就是吃一点啦，就他们会关心我，我会觉得就是很感动这样。那小杰呢？小杰也瘦吗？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早餐要吃得很饱，就饱到快吐出来那一种。然后下午到晚上就是尽量以水来代替饭啊面之类。然后但最重要，我觉得还是按摩，因为我们有四个有去一个做一个 LPG 的雕塑身材按摩。哇塞！你看这预算嘛，预算现在是无上限的，我要打造最。棒的女子团体，对啊，所以有做这个吗？就其实还不错，就是看妹妹的腿，其实就有很大的明显改善，对啊，所以还蛮谢谢他们的。接下来你们不在的时候，他是我们很容易撑场面，也靠他蚊子。对，就是之前 Andy 哥来的时候有聊到，就是妹妹为了要学新的舞步，然后竟然怀疑自己不会跳舞。对啊，然后就是遇到的瓶颈，因为之前也有人跟我讲过，说你要从0分到60分很简单，就是就进步的很快，可是你要从60分到70分再到80就很难很难，就是有那个瓶颈。对啊，就是妹妹怎么度过的？对啊，你刚刚有稍微小聊到，对。后来人家这样质疑你油，你有没有特别？开始会那个。从觉得自己好像从幼稚园开始读起的感觉，就觉得不要把自己放在是好像已经是会跳的人，就一直想自己说不会不会，你要重新学习，然后这样其实比较能够可以接受别人批评，然后自己也可以更快学东西，这样就把那个身段都放下来，基本动作。对啊，大木老师有跟我讲一个说，你们基本动作还没有很扎实的时候，就要你们做其他的。就会很困难。对，你们从基本动作开始练，对不对？这四个月从律动，对，律动就每天在那边这样，对，一整堂课就这样，然后一直在甩手，一直在甩手。这一次看到黑 girl 这样子出来啊，自己觉得也是蛮与有荣焉呐。对，因为你们毕竟是我们黑社会招牌的一个团体啊。8月15号开始预购，凡是预购就可以获得珍藏卡，那个妹妹这个。而且还有这个海报，海报也送，对，唱片行限定。不过你们这个名字，我真的觉得取得好，嘿，有你的名字 ，Hey Girl， 听说香港现在已经帮他们有那种欢呼的一个，是不是 ？Hey Girl，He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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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irl， 不错哎，是低沉的，所以如果在台湾地区啊，或香港地区，如果你们看到 Hey Girl 来的时候，酝酿就是 Hey Girl，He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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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irl， 这样子好不好？好啊。那8月15号开始预购，那8月29号正式发行，请大家多多支持。对，因为我们的黑社会啊，一直觉得要绑那个妹妹嘛，就是推到大舞台上面。那他们呢，其实算是一个领航者，就让我们的梦想可以更远。那未来这些女孩子也是更有机会哦，跟你们一样有出唱片啊，出 EP 啊。那希望8月29号，然后可以好好的来支持我们一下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先预祝黑 girl 唱片大卖啦！我们下课喽！经理，谢谢老师。